37次提到习近平杨洁篪高调发布表中文，主责外交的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杨洁篪于翌日晚间在党刊《求是》杂志发表署名文章，表示坚持外交大权在党中央，坚决维护以中共总书记习近平为核心的党中央权威和集中统一领导。纵观全篇文章，共提及习近平37次，坚决维护习核心统一领导，相关论述则有4次。文章表示，中共中央外事工作会议6月召开，最重要的成果是确立了习近平外交思想的指导地位，因此必须以习近平外交思想为指导，深入推进对外工作。文章宣称，习近平高度重视对外工作，运筹帷幄，亲力亲为，把握中国和世界发展大势，深刻思考人类前途命运，形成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外交思想。文章还说，习近平外交思想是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的重要组成部分，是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与中国特色大国外交实践相结合的重大理论结晶，还是新时代中国对外工作的根本遵循和行动指南。文章强调，必须坚持外交大权在党中央，不仅要坚决维护以习近平为核心的党中央权威和集中统一领导，还要不断强化党对对外工作的集中统一领导，与党中央保持高度一致，坚决维护核心，拥戴核心，服务核心，确保令行禁止，步调统一。美中贸易战引发中共一连串去权威化，降低宣传调门，连带传出习近平党内权威受挑战的传言。但习近平在出访中东、非洲回国后，7月31日随即主持政治局会议及集体学习，定调经济六稳，彰显个人权力稳固，能主导因应美中贸易战带来的挑战。杨洁篪隔天发表这篇文章，凸显习近平外交大权一把抓的意味同样浓厚。